当口红上班时间摸鱼。蹲麻了。999，你消失2小时干嘛去了？主管在找你呢。我不知道，上次你去厕所了。喜欢去厕所摸鱼是吧？这次你记了。给杨老板上钟了，他晚上有活动，不得涂口红吗？记是不可能记的，姐还没跟你们几个必吃豆够呢。杨老板点你钟了？放狗屁。对啊，点我。你他喵的什么语气？我不配咋的？可是666说刚才杨老板点的是他。笑死，是有多蠢，撒谎都能撞车。嗨，我也刚回来。剽窃我创意，你有没有素质？你也去了，我怎么没见着你啊？吓你一下，只要我脸皮厚继续装，撒谎的就不是我。奇了怪了，我也没见着你啊。还站你马呢，我刚就在你隔壁。你这个小猫太不对，溜出去摸鱼了吧？都别装了，快承认吧，我已经在录音了。看你说的，我和小六应该先不走去的。杨老板现在水平可以啊，都被叠图了。一碗狂澜，不愧是我。我好像确实听到他说图一直有点单调了。我就今天摸这一次鱼，差点被你俩坑死。就是，我跟你说，还得是小样，这次你真先进啊。接着玩，咱不都是正红色吗？他还叠图啊。红色系不能叠图吗？不会不能吧？为什么他宁可叠图也不点我啊？我是不是哪里得罪洋洋了？杨老板的脑回路咱不懂，你的脑回路我也不懂。杨老板势利眼，会不会觉得不上档次啊？什么叫宁可叠图？咋地，我们比你低一等啊？不，是小弟定制出来的。屏幕外粉丝都听着呢，说话注意点。哦，那网上都说你沾杯不能戴口罩，是不是这个原因啊？嘿，我就暴脾气，非得治治你。可人家不纯你，再说了，可以薄涂啊，薄涂很显白的。那会不会是因为你的色调素颜涂脸太突兀，太好看呀？越说越有是吧？啊，你们不也是吗？我小娘们这么能说，还比我会。就这。那个妹妹啊，要不这样，下次杨老板点钟的时候，我俩找个抽屉藏起来，让给你上得了。我听明白了，你在这跟我俩炫呢？凭什么呀？咱资历老，大方点。蠢东西，还不是你起的头。也对，妹妹来这么久了，也该换个脸熟了。你凶什么？我倒不是担心这个，我就是想不通，这一个月杨洋每天都点我，怎么今天就不点了呢？我们天天自己都闲出屁了，谁要你们让啊？对，每天点你，我们怎么不知道？就已经好久没活了，吹牛呢？真的假的？要是真的，小丑不就是我自己？姐姐们平时起床晚，其实洋洋每天早上都会点我的钟。哇，你们两个吃了蟹子一样的表情，也太好笑了吧！以后要早起，不能睡懒觉。杨老板原来好这一口啊！我上档次，我也显白，业务能力贼强，哪点不如他了？哎，这是因为我啥事吗？这工作太不日常了，放弃职位。